三星最新旗舰机 Galaxy S10 Plus 在知名摄影评测网站 DxO Mark 和华为 Mate 20 Pro 战成平手。S10 Plus 自拍是目前的冠军，主镜头则和 Mate 20 Pro 一样，都是109分的优等生行列。苹果在相同的拍照环境下，实际用两只手机拍摄人像、自拍、实物、HDR、夜拍、广角、变焦等七组照片，邀请七位达人在不知道手机品牌、只看照片效果下进行盲选，共计49票。华为 Mate 20 Pro 获得总票数25票，以一票之差成为拍照机皇的冠军。拥有较大感光元件的 Mate 20 Pro。在低光源拍的照片，暗部细节好，杂讯少，在夜拍获得压倒性胜利。实物也以5票赢过 S10 Plus 的2票。S10 Plus 在人像上呈现出白皙肤色，被达人认为讨喜。Mate 20 Pro 发色漂亮 ，HDR 暗部细节以 Mate 20 Pro 较佳，但 S10 Plus HDR 效果小胜一点。背光人脸的明暗度调节的好。S10 Plus 自拍整体讨喜，色调偏暖，但细节较多。广角跟望远端的测试，那首先这一台是华为 Mate 20 Pro， 好，我们来测它2倍，然后3倍，好，接下来测试是三星。S10 Plus 使用2倍光学变焦 ，Mate 20 Pro 支援到3倍变焦，两台都拍摄2倍、3倍的照片。S10 Plus 艳色白皙，细节表现佳，以一票胜出。两款广角变形修正都恰当 ，S10 Plus 广度较大胜出。富刊动新闻，拍照都是首选。报道。